各位大家好，非常欢迎又来到某一层有声书系列。那我们今天来推荐两本书，这是在人类的历史中有史以来它即将也改变人类的文明史的两本书，非常重要的一本呢，叫《后启示录时代之亡文之王》，另一本是《人类史前星战之预设九日》。一本呢，将近于预言跟带的一些真正人类的来历的故事呢，为大家打开这个真相啊。这天机泄尽啊，人类的终极答案呢，在这边前面的打开来了。什么是人类的终极答案？也就是各个宗教系统在人类的宗教系统里面无法解开的谜呢，在这边为你打开来了。另一本。人类史前的星战之预设节日，这里牵扯到4000多年前地球上方呢，这太阳系我们地球上方呢曾经出现的星际大战哈，这个是非常不可思议的事情哈。而人类真实的文明史有5-6个宿命通打开的高人陆续写下来。我们把它整理出来，成为这一部《人类史前星战之预设九日》哈。这里牵扯到一个人类到今天都不知道的真正的天机的秘密啊，人类真实的历史，人类真实的历史。好，我们说改变人类的文明史，就是人类的真实文明史到今天为止。不管多少的考古学家挖了多少的这个地层啊、地壳也好，世上永远找不到这个天机啊！不管你是在埃及或在那里古老文明的他的所谓的密室里面去挖到一些所谓的任何谜板记录也好，也都没办法去打开人类真实的文明史。而且里面这本书还牵扯一件大事啊！4000多年前里面呢，这个发生了一件星际大战呢，事实上呢是非常不可思议的。地球上方怎么星际大战呢？这里就牵扯到一个非常重要的事情，就是跟月球有关系的事情。而月球的秘密到今天为止，人类到今天为止还在讲盲人摸象哈。这是一个非常可悲的事情，人类科学到今天还是有试验一样哈，真的有试验。200年前的这个工业革命其实是外星人介入哈，外星人介入人类的社会，渗透开始进入人类的社会，开始动手脚的时候。到今天为止，人类一直还在喊说：“哎，怎么没有看到外星人或找到外星人？”事实上，人类很多的科技都是他们促成的。人类现在目前整个大的这种系统其实跟他们都有关系哈，而人类被蒙在其中了。那最重要的是目前整个人类现在在乱世中呢，最后先解决的也就是这个邪恶的外星系统。那这里一本这个《人类史前星战》呢，就是告诉大家过去历史中这一代人类在远古时候都已经打出星际大战了哈。我们远古人不是拿着刀跟枪吗？这个所谓的尧舜禹汤时代嘛，对，没错哈。但是为什么能够打出星际大战，而且摧毁了这个所谓的外星战舰哈？不可思议啊！这样的话，这样的天机，这样秘密，甚至为大家打开一个到今天为止人类还不知道的真实的秘密，
月亮的真实秘密哈，这里牵扯到真实的人类文史哈。好，我们今天就跟各位来介绍这两本书哈。在乱世中哈，人类的出路哈，就是要先找到这两本书。以第一本呢，《后启示录时代之万王之王》，你根基好的，看封面跟封底，你就会恍然大悟了。你这个生命直接进入开悟状态哈。那第二本书《人类史前星战一射九日》，当你明白了以后，你真的看了这本书的内涵以后，事实上，人类到今天为止对外星人的事情，你再也不会被迷惑掉了哈。生命的谜啊，也这样逐渐逐渐为你真的展现了哈。这个也是衡量这些目前在地球上的这些外星理论呢。各家的外星理论呢，事实上哪些是对的，哪些是错的啊？真真假假，其实这些外来理论都在迷惑大家哈。为什么？因为各位还不知道自己是谁哈。当你看完这后启示录时代之万王之王，你可能就知道你是谁了。加上这个人类史前现在一射九日，整个改变了、颠覆了人类的文明史的这一本书。整个生命谜完全炸开来了，在世界上再也不会有任何一个宗教系统、任何一个迷惑人类的外星系统能够欺骗你的哈。你是讲你是站在一个很高的位阶上看到这一切、这一切的一切的一切。好，我们今天就先讲到这里啊。欢迎呢，好，我们这个有很多。研究这个啊，这个不同主题的读书会呢，来买我们这些书哈。那我们这个超过十本以上，我们都有打非常非常好的折扣哈。那也欢迎大家呢直接 email 给我们哈。啊，这两本书都一样哈，不管是哪一种的。那个读书会的性质，甚至大法的修炼人的这个读书会呢，协法典呢，这个应该要大家要看到这两本书，因为这两本书在创世主的这个正法进程里面，它是有安排的，它真的有安排的。你看完这两本书，你就知道，你就恍然大悟。我们常看到神艺术团的表演了、啊，表演以后呢，事实上出来外面，大家可能问创作者是谁呀、啊？啊，千国灵王万主下界的天机是怎么回事？啊，其实看了《万王之王》后启示录时代之万王之王，就完全恍然大悟。当然，我们有这个《万王之王》，我们有日文版，有英文版。我们真期望呢，啊，这书能够在所有神印呢、神印这展示台里面出现哈、啊。这对人类呢，找到自己、找到生命回家的路。啊、找到宇宙的根本大法有帮助哦，非常大的帮助哦。好，谢谢各位，谢谢各位。我们今天简单的哈、啊，跟大家介绍2024年颠覆人类的两本巨作呢，即将改变人类的文明史，就是这样的两本书啊，请大家分享出去，你也可以帮助很多的人哦。好，谢谢各位，谢谢各位，谢谢各位哦。
转世凄清。